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呢和大家聊聊中国发展载人航天的意义。那为什么老黄会谈这个话题呢？咱们国家呢刚刚成功发射神舟12号，现在呢3位航天员还在太空生活和工作，这是很提振国民士气、增强民族自豪感的好事儿。但是每当中国有了这些成就呢，总有一些貌似很清醒的人说一些风凉话，什么搞载人航天花钱多呀，没什么实际价值啊，有这些钱用在其他地方岂不更好，搞这些面子工程干什么呢？等等，这种想法呢，我认为是极其错误的。但是呢，往往持有这些观点的人都有比较大的社会影响力，他们的这种说法呢，还能影响很多人，还很有市场。所以我今天呢，就从几个方面来分析一下中国发展载人航天的意义，来驳斥一下这些说法。第一个呢，我想说的是，全世界所有国家都想在航天领域有一席之地，只是大部分国家呢有心无力，它的经济、它的技术实力呢支撑不了这一点。对于一个国家，如果能发展航天事业，那么从政治上来讲，它是在全世界是有地位的；从军事上来讲，它是有手段的。所以所有的政治人物呢都想搞航天。那么人类的航天技术呢，实际上是从二战德国的 V1、V2 导弹开始的。二战末期，德国呢向英国呢发射了大量的 V2 导弹，给英国呢造成了巨大的损失，也让全世界的政治家和军事家呢看到了导弹的威力和航天技术的价值。所以德国战败以后呢，火箭技术呢就被美国和苏联瓜分了。美国呢把德国的火箭技术团队呢就带走了，苏联呢就把德国的研制设备呢拆走了。所以后来美国和苏联能够成为超级航天强国呢，跟这个呢有直接的关系。第二个来讲，就是全世界发展航天呢，其实都是国家行为。很多人攻击中国航天是举国体制，真正你去研究一下，你会发现所有搞航天的国家基本上都是如此，对吧？美国有 NASA， 俄罗斯有航天局，欧洲22个国家抱团成立一个欧洲航天局，日本有日本宇宙航空研究开发机构，印度有它的空间研究组织，连韩国都有个航空宇宙研究院，对吧？这些其实都是国家行为。那么日本呢也有载人航天计划，他在1985年呢就选拔航天员，但是他自己没有发射能力，所以他把他的航天员送到美国 NASA 去受训，其中有6名日本航天员呢进过空间飞行。印度呢也有一个雄心勃勃的登月和载人航天计划。这是第二个我想说的是，全世界搞航天都是国家行为，不仅仅是中国，对吧？第三个呢，航天是国防的重要技术包，因为航天的3大技术基础，第一个是发射用的火箭，第二个是卫星，第三是测控。那么火箭呢，把卫星换成弹头，它就是导弹，对吧？那卫星本身呢，现在就在军事上有巨大的这种价值，无论是导航用，还是这种对地观测用，还是做这种通信用。测控来讲，毫无疑问，如果你能建设一个航天测控网，你就有能力来调配天上的卫星，然后来迅速的获取这个卫星的这些侦测到的地面的信息，这对军事来讲是非常有意义和有价值的。我们看一些美国拍的这个谍战片啊，一整就是把某个卫星调到某个区域来追踪什么人，它其实就是它的测控能力。所以航天是国防的重要技术保障，军事大国背后呢一定要有航天做支撑。咱们国家现在来讲，就是火箭军是做攻击用的，还有一个就战略支援部队，其实就是这个航天保障用的。第四个呢，就是航天本身呢是社会运行的必须的基础条件，它也能创造出新的经济业态出来。你比方说这个广播通信卫星，如果没有广播通信卫星的话，电视广播信号在很多偏远地区呢就收不到，对吧？同时有了这些卫星，然后呢你就可以有什么各种各样的电视台，
可以发展出各种各样的这种娱乐项目，对吧？还有气象卫星，有了气象卫星呢，人类现在对这个天气的预报呢越来越准确。你能够有能力去准确的进行天气预报，那么你就能够防止灾害，对吧？这对整个社会经济的发展也是非常有意义的。还有什么导航卫星，美国有 GPS， 中国有北斗，欧洲有伽利略，然后俄罗斯有格罗纳斯，对吧？这些导航系统来讲，直接都对经济的发展产生巨大的促进作用。还有各种各样的遥感卫星，那你遥感卫星用在经济建设上来讲，最简单的一个应用，灾害的预报、灾害的这个评估，还有这种搞重大工程项目这种选线选型。你比方说你要修一条高速公路，修一条铁路，对吧？你怎么去选型啊？以前没有卫星，靠人两条腿去测，那这个来讲它就没有这种居高临下这种全局的这种判断。你现在有了卫星以后，居高临下从天上看，分辨率很高，那你对这种选型就非常的准确，对吧？可以省下很多的这种建设成本。所以这都是航天它对这种经济社会运行所产生的直接的价值。第五个是什么呢？很多的航天技术呢本身一出以后呢，到民用领域呢就能够创造巨大的市场。你比方说这个液体火箭发动机里头，它有用到大量的这种泵和流量计。因为这个液体火箭发动机呢，它的燃料是液体，液体呢它通过这个泵喷出去，那为了调整它这个推力呢，它就要对这个泵出去的这个流量呢要有控制，所以就要有流量计。这些来讲其实都是高精度的测量仪器。那如果把这些东西用到民用上，那你很容易就可以做出什么加油机啊，加油机不就是泵和计量吗？对不对？还有很多很多的应用，包括这种空间站的生命支持系统，你的空气的净化，你的排泄物的处理，这些呢都可以民用。还有宇航员、航天员在天上的这种食物，对吧？这种食物来讲也可以什么营养物质也可以民用化，包括这种火箭、航天器、卫星这种加工控制这种理论，它的研究和实践以后都可以民用化，包括航天过程中的材料的民用化。你比方说这个碳纤维，对吧？最早呢就用在航天这些领域，结果现在来讲，通过航天的研究把这些材料研制出来以后，现在民用化，连我们钓鱼竿呢都是什么？都是用碳纤维来做。所以这就是说，很多航天技术其实呢可以移出到民用领域，创造巨大的经济效益。第六个我要特别谈一下，就是中国航天呢其实是花了小钱办了大事，还赚了钱。那咱们国家这个航天呢起步实际上很艰苦，在50年代钱学森回国以后呢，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战略领域。所以国家呢在当时的工业基础条件下，我们没有办法通过全社会来配套呢，怎么办呢？就实际上来讲，整个航天呢就形成了一个独立的工业体系，这是中国最重要的一个特色。中国这个航天呢是自成体系的，所以中国航天呢是不怕国外去卡脖子的。反过来也说什么问题呢？对中国这个国家来讲，只要外面买不来的东西，我们自己一定能够发展出来。在航天这个领域呢，我们已经把这个验证了。那么咱们这个航天呢，从50年代开始发展，60年代、70年代，我们有发射卫星、导弹都有了，这种能力都有了。在80年代的时候，其实咱们做了一笔生意，一下就把以前几十年投的钱全部赚回来了。我在1992年上大学的时候，我们学校请了一个人去做报告，这个人呢叫谢光选，是和中国最早的战略火箭的这种总设计师。他当年呢，钱学森呢属于那种什么总负责整个航天，对吧？他是战略层次的负责，他下面还有一些具体干活的人，谢光选就属于具体干活的人，某一个火箭型号的总负责人。那这个老先生当时已经70多岁了，到我们学校去给我们做报告，他讲了一个小故事，说咱们国家这个航天呢给国家赚钱了。他说80年代初的时候呢，沙特阿拉伯呢谋求呢要买这个弹道导弹，到美国去买不到，到苏联去买不到，然后就找到中国以后呢说想买弹道导弹，当然是不带核弹头的，中国呢就给他卖了一些，35亿美元，
对吧？一发弹1亿美元，我们卖了35枚，赚了35亿美元。这35亿美元是80年代初的35亿美元，当时咱们国家整个外汇储备据说才20多亿，这一笔买卖呢，就把整个国家的外汇储备呢就翻了一番。你想想这个经济效益有多好。所以我通过上面6点呢，想说明全世界有实力的国家都在搞航天，而且呢搞的过程中都是国家力量在搞。而且航天本身呢，也是投了钱以后，它会有巨大的经济效益，也推动了这些国家的经济发展。所以我想通过这些来说明来讲，中国搞航天呢，毫无疑问是有非常重大的战略意义。所以我非常不同意这种观点，为什么别的国家搞就是推动人类进步，为什么中国搞就是劳民伤财呢？对吧？所以这些说法呢，不是别有用心呢，就是无知。所以我今天特别录一个视频来驳斥一下这个观点。到最后我还想谈一个观点呢，航天呢是个复杂巨系统，它是个工程技术问题，它需要组织很多专业门类的专门技术人才联合攻关。所以我们不要神化某些个别人，比方说神化特斯拉的马斯克，对吧？好像他一个人一己之力就能够改变人类那种航天的格局，这是非常可笑的和荒谬的一种想法。而且马斯克他现在在航天上的一些进步并不是从零开始，他是依托了整个美国的工业体系和 NASA 的这种技术基础，对吧？没有美国的这种工业基础，他怎么可能有社会配套来解决他的一些问题，对不对？所以这些我觉得大家要有清醒。我们中国呢这种举国体制来搞航天呢，是我们的优势，不是我们的劣势。正因我们有举国体制，所以呢我们才能够很清晰地规划出我们整个航天发展的这种几步走的战略，然后我们一步一步目标非常明确地往前推进。而且呢在这个过程中，我们通过航天呢拉动了我们整个国家高技术的发展，这是非常有意义的。所以关于这个话题呢，我就想谈一下我自己的体会。总的一个观点，我们不要被别人带节奏，对吧？中国搞航天对国家的战略安全，对国家未来的经济发展，对提振我们在国际上的地位，提振民族士气，从各个方面来讲都是有非常重大的意义的。我们这件事情呢，不要去像账房先生一样就算小账，我们要算大账。即便是要算小账，我刚才讲了，中国的航天也是赚钱的，我们也给国家赚了很多很多的外汇，对不对？所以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关于这个话题呢，我就聊到这儿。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我们可以切磋和探讨，也欢迎大家关注我的头条号，观看我的其他分享，谢谢。